选择当老师，选择当母亲，选择穿红色套装的男人，选择在楼下喊他，再看他马上走下来。选择为了女儿永远不离婚，但女儿说这都跟他有什么关系。选择12个月洗一次牙，选择3年换一轮朋友，选择横眉冷对千夫指，选择怜者不受嗟来之食，选择在吵架的时候永远站在最高的地方，选择大家高兴时自己也一定要高兴，选择脆弱不堪，选择麻木不仁，选择锲而不舍，选择让脸上的每一块肌肉都留下忍耐的痕迹，选择空姐的领巾，选择黑色高跟鞋，选择转身后那就再也不要回头，选择每一句让自己振奋的口号，选择用食物达到高潮，选择不再偷看老公的手机短信，选择不在睡前刷亲戚的朋友圈，选择花费不超过2000人民币的旅行，选择在麻将桌上蒸发所有的时光，选择不了生活，选择不了未来。今天是世界末日，在各种各样膜的照片底下附着这样一行解释：有个叫马托拉的人发现大家对贵为国寿的膜有许多误会，他时常听人说膜很危险，他们可以用伸缩自如的鼻子把你磨剥。为了使民众与膜更亲近，他开始替这坨膜召开生日派对，从第1年只有6个孩子参加，到每年越办越盛大。大人小孩们终于发现，其实这种巨兽温和可爱，毫无杀伤力可言。小时候，因为我妈是老师，我的所有同学都害怕她，于是我也顺理成章成为了没有朋友的人。别叫他一起，到时他爸爸知道了以后一定会杀了我。你怎么跟你妈妈一样凶？妈的，一家人都是容嬷嬷。算了，毕竟你妈是老师，我不跟你计较，但你别再跟我说话了。终于有一天，我把你拍给好多人看了以后，你也成为了一种有人围观的稀有动物。我恨你不像所有故事里的妈妈，你也恨我不像别人家里的女儿。我难过你没有让我拥有梦幻的童年，你也心痛我无法实现你华丽的未来。我选择关上耳朵，选择接受所有，选择这一生再也不要叠被子，选择每天醒来时用刷新闻的方式唤醒所有的意识，选择减少表达观点，选择不再说服任何人，选择1年回1次家，选择在吵架的第3天就自己买机票离开，选择前往所有青春期时没去过的演唱会，但并不因此感到兴奋或者悲伤，选择发自拍，选择在公共场合哭泣，选择发出后绝对不撤回所有消息，选择不再努力让你理解你无法理解的事，选择不再期待自己会变成自己梦想的样子，选择拼命赚钱买下每一个简单朴素的愿望，选择用力的拥抱代替所有的表达，选择深爱一个人，选择不了生活，选择不了未来。曾经我们是无话不说的朋友，但在10几岁的几个夏天过去后，我们再也不聊天。尽管1年只见1次面，我们仍然变成了一样孤独坚强，还能把自尊心放在地上摩擦的人。他们说一代人有一代人的使命，我觉得一代人有一代人的荒凉。我们面对着不同的荒凉，选择做一起面对人生的战友。选择不了生活的时候，依然选择生活。谢谢你让我看到一个女人坚强、脆弱、坚持的样子。每一年的母亲节都意味着夏天正式来临。夏天快乐，母亲节快乐。不用说话，就是睡觉吧。